挑战跟着网友学做泥。第一步，我们先加入护发素和牙膏，可以代替胶水。首先，我们加入护发素和牙膏，可以代替胶水。有颜色的可以选个颜色，没有的可以不加哟。有颜料的可以加入颜料。拼多多 DIY 颜料2.98元一瓶，颜色鲜艳，无毒无害。第三步，我们加入一点刷碗的洗洁精，搅拌均匀。第三步，我们加入刷碗的洗洁精。拼多多大桶装洗洁精22.8元一瓶，清洁力强，清香宜人。最后，我们加入我们擦手用的纸巾，它就可以代替成型水成型哦。最后加入我们平时擦手用的纸巾，就可以直接成型哦。全部放进去，然后开始搅拌，很快就能成型了。你们也快去试试吧。